21:15往树林81次团体列车在第3月台 B 侧快要开了，本次列车不发售无座票，没有本次列车车票的旅客请不要上车，谢谢您的配合。搭乘21:20往花莲288普悠玛自强号的旅客，请在第4月台 A 侧1到8车的位置候车。没有本次列车车票的旅客，请不要上车。违规乘车者，列车长将重新补票，并加收50%票价。谢谢您的配合。21:20往花莲288普悠玛自强号，在第4月台 A 侧快要开了，还没上车旅客，请在1到8车的位置上车。